大家好，我是元志。然后我这几天的话，就在5月20号的时候我确诊了。这几天的话就好很多了。我想分享一下说我确诊的过程的整个经历跟一个解决方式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一些人。那我先说一下我确诊的经过。我在5月20号的凌晨差不多快1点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喉咙有点怪怪，有点刺刺痛痛的感觉。那种感觉就是很突然的，你就是没有事情，然后突然就有刺痛的感觉。我说，这不对哦，我就去超商买快筛，因为现在超商快筛很好买，然后我就买快筛，就是到家里之后我就检测，然后检测的时候我就发现2条线，就是确诊的意思。那我就开始在回想说，我这几天跟谁接触？我马上在凌晨1点多的时候，慢慢的告知我这些朋友，跟他说，我确诊了阳性，然后我希望说你们在明天可以做一下快筛，这几天注意一下身体的状况。现在确诊的话紧不紧张？其实是非常紧张的。我确诊之后我就有点睡不着，我就开始在爬文说确诊会有什么状况啊，然后要注意什么啊，然后要怎么去找医生啊，视讯诊疗之类的，就找一大堆，然后越早就越晚。5月20日的话，我就在早上的时候就先找一下网络的一些资讯，我找到了一些就是全国的 PCR 的采检所的一个搜索的网址，然后到时候我会放在这个影片的下面。然后我就是从那边找到说，屏东县的潮州哪一家医院有在做 PCR 的采检，然后我就过去那边做采检。早上的时候，刚好我朋友的妈妈也听到这个消息，一大早就送来一些药物要让我治疗，然后就放在我家的门口。真的很感谢我朋友的妈妈。然后我早上就自己出门了。出门的时候，我到了现场之后，就看到非常多人，整个采检所就已经排队排很长了。然后我排的那个位置又刚好是没有什么遮蔽物，就是因为它有一区就是没遮蔽物，有一区就靠近的采检所那边就有遮蔽物，我们那区是没有的。然后那边就太阳就很大，就9点多，太阳就很大，就很晒，然后晒到身体状况不好，然后头又很晕，然后又没带雨伞，晒到整个就是头超晕的，就是整个状况不好。然后到了我们采检的时候，就已经花了快1个多小时了，因为太多人了，每个人都要程序就是用皮纸嘛，护士又要做一些记录啊，然后电话那些有的没有的。然后我就去做采检，然后采检完之后，就是也是在那边等蛮久的啦。采检完之后，我就有一些卫教，就是说，叫我们不要再出去了，就是在家里好好的居家，等资料的通知。然后我就开始在家里在等那个 PCR 的通知，差不多在10点多的时候，我就收到茂伦骨科医院的确诊的阳性的通知。然后我又看一下健保快易通里面的资料，也是显示确诊是阳性的。这天的晚上我就开始流鼻涕啊，然后各种症状就出来，开始咳嗽啊、头痛啊、偏头痛就头晕啊，整个状况都超差的，然后一直咳嗽，咳到快吐的那种，就黑眼圈整个超重的。最夸张的时候是看灯光竟然发现眼睛是有点睁不开，我就把家里所有的灯全部关掉，连我在洗澡的时候也把灯关掉，就是整个眼睛就是很受不了。睡觉的时候整个身体都是盗汗之后又起床冲一下澡，然后又睡的时候又盗汗，所以就一直反复这样，就整个状况非常不好。然后凌晨2点多的时候，我咳嗽是整个咳不住了，咳到就是完全没办法睡觉，我就一直咳，我再怎么喝水还是怎么咳，我真的受不了。然后就昏昏睡睡到隔天的早上5月21号，5月21号一早我就是非常不舒服。然后我朋友凯云一早就传了一些资讯给我，然后就是一些中医视讯诊疗的资讯给我，然后我会把这个中医的视讯诊疗的资讯放在这个影片的下面给大家，就是可以参考。我就开始在资料里面确诊者的居家视讯诊疗的名单里面，我找到了离我比较近的诊所，然后我就开始打去那个诊所。我打去那个诊所的时候，好像是8点多还是9点多，我打过去就跟诊所人说是确诊者，然后我想要视讯诊疗，可以帮我安排时间吗？然后护士其实也马上帮我处理，因为那时候他听到我声音是一直在咳嗽，咳到受不了，然后他就跟我说好，他等下午帮我安排，然后问一下我的 LINE 的账号，然后要加我的 LINE，然后过没多久他就加了我的 LINE，
然后我就马上跟医生做到视讯的诊疗。记得视讯诊疗的话，就是拿健保卡或是身份证放在我们的头部的胸下这样，然后做一个视讯诊疗这样。因为我那时候一直咳，我没办法一直拿，因为我只要拿着这样蹲着我就一直咳，然后医生就看我的状况也是很严重，然后就问一下有没有痰，有没有颜色啊什么的，就问了很多的一些症状。基本上这些症状我都有。医生就在视讯电话挂掉之后，就开了清冠1号给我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如果拿到清冠1号之后，记得先打开1包，就马上喝。然后我就在LINE里面说好。接着医生就是说，请我朋友或者是家人去到诊所里面把药拿给我。然后我就请我一个朋友过去诊所去帮我拿那个药。然后我朋友拿完那个药之后，就放在我家的门口，然后他就离开了。我就开始按照那个医生的指示，我打开那个药盒之后，然后那个包装真的是很精致啊。然后我打开那个药盒之后，我就看一下那个药盒的，我就打开之后我就直接吃，因为真的是咳嗽到一个受不了，我就先吃了。然后最后我才发现说，这个要倒到水里面，然后做搅拌，再直接喝。因为真的是咳到受不了，反正就是看到药就马上吃。那个清冠1号的药吃起来就有点凉，那种凉就有点像清早茶的那种凉，就很有凉感。然后喝下去的第一口，我的喉咙就感觉好像那个不适感就不见了，就也蛮快的。肺部的话就很凉，就有一种敞开的一种很舒服的感觉。我喝完那个药之后，我就赶快的去睡一下觉。睡完觉之后，我发现说，整个咳嗽的状况有做到一个很大的改变，咳嗽啊跟那个痰啊都好像减少很多了，就是整个状况改变很多。然后我就说，这个药还不错，但是我头部啊，就是头部的头痛跟头晕的状况还是在，我真的是受不了。结果我就吃了一下头痛的药，吃完头痛的药之后就好很多了，直到现在的5月23日，现在的不适感只剩下一点点的小咳嗽。但这次的确诊过程啊，我是都没有打我们的卫生单位啦，因为我是想说状况还是自己可以控制，我想说把这个医疗资源啊留给一些需要的人。最重要的是要好好的感谢就是关心的朋友啊，还有拿一些物资来的朋友，真的很谢谢你们。而且这几天也是陆陆续续有收到指挥中心的回报简讯啊，跟我们屏东潮州的卫生所的电话，就是也是谢谢他们的医疗单位的辛苦啊，因为毕竟这个疫情大家都很辛苦。那这个影片就到这边，那今天就这样咯，拜拜。